36.3度，李哥36.7，看一下我，36.7不行，36.1， 36.1，好，问题都不大，都是36度的正常体温。吃饭。其实这个菜和这个菜是一样的，只是这个菜是昨天的，这是今天的。主要是你多吃一下这豆腐。昨天那种烧法，今天呢换了一种做法，这个钻进。哎呀，这个本来都在地中海中间度假了，沙滩。看一下啊。这豆腐我是先拿那个油煎了一下，然后再把这个蒜还有青椒剁了一下，再放了一些蚝油，还勾了个芡。看这个豆腐，哇，而且是还挺做过的，挺不错的，手艺不错嘛。牛。我们这两下子在国外随便糊弄人，回国有点难。我做的这个豆腐真的可以，哎呀，这样，我放了好多蚝油，还勾了芡，豆腐不错，真是。还有先油炸了一下，我心想我们好几个月才吃一次豆腐，难得。吃了饭，我出去买上一些菜，我去，真不错。我们买些菜。给李哥准备点调料物资。这不大。我看一下我的健康码有没有变样了。对，你先看看那个。这个呢就是我的登机牌了，明天的登机牌。哎呦，我从池子哥身上学到了很多，不愧是搞技术出身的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用来干什么？是充电的呀。就是牙刷充电器。对。等池子哥洗完锅碗，我们就出去溜达一圈。给李哥买上一点这个菜什么的。对。给储备点战略物资，要自我隔离了。明天要飞走，我现在先把这个骑马呀、滑雪的一些衣服东西洗一下，这裤子要洗了，那天穿了一些，这滑雪的手套也洗了，全部都搞好。一会儿还要把鞋子，就是那个马术的靴子，鞋子我也要擦干净。好了，哎呀。应该能直接就这样洗了。其实我明年就算是滑雪，我觉得，哎呀，我的衣服也不太帅了。技术一练好，就想帅的这种衣服，知道吧？哎呀，我这么刻苦练习，不就是为了在雪场上装个逼吗？然后一看，哎呀，好厉害，滑的又好，长得又帅，穿的又帅，还带音响。好，调个这个，行。这个洗衣，哟，这么快就开始了吗？好多，意思是这个，做人不能太讲究。英语好就是厉害呀！现在在做那个卫生部的那个入境许可。对。现在订房间，尼科西亚的就说订房间要注意。我们飞的呢是北塞，知道吧？我现在不能乱订。你看这个区域是我们能去的，这边区域都属欧盟，这边是边境，所以说我们只能订这边的。有点意思。我刚才搜了一下，
再给这些房东打招呼。就太贵的也没必要了，知道吗？就全定个200-300块钱。你比如说像这个，看着就可以，这个也行。这个好像更好一点，这样。看一下，200多块钱，这样我跟池子哥先过去，过2天李哥再飞过来。我们还想在这边租个车，也溜达溜达。现在我和池子哥，我们2个人出来，这口罩戴上，口罩戴上。我们俩出来呢，去超市买上一些菜呀、肉呀、蛋呀什么的，还有水果给李哥。其实李哥也没有什么症状，你看温度是正常的，也不咳嗽，他就多多少少是有点这个鼻塞，对吧？就是鼻子不通气，就这么一个症状。他居然就是奥密克戎，最重要的是，人家啥不耽误，天天在打着游戏。我前2天不是去骑马嘛，就是骑40-50分钟马。我昨天休息，包括今天也在休息。我现在啊，这腿这边还都是酸疼，走路。怎么了？我有点脑残好像。怎么了？我带了个耳机出来，没带手机。你可以假装，拍上这样子，摇头走的。这就是距离我们房子最近的一个大商场了，几步路，里边有一个特别大家乐福。走。哎，没带手机，没有怕臭的。没有，不用，没事。它这个里头是2个人一起，有一个健康码就可以了。OK， 走，是不是很有意思吧？好了，但是要过安检。没带手机，这安检都不需要过了吗？这么方便吗？来，安检过了。对，家乐福1楼，负1楼。这商场还不错。土耳其现在的入境政策是，只要你有疫苗接种证明，就不需要核酸检测就可以入境土耳其。现在呢，土耳其每天说是就是新增病例大概10万左右吧，估计是10万往上走。但是如果你不是重症的，或者是特别不适的，几乎也不需要拥有任何这个措施。我也没带钢镚儿，完了。我平时都带那个腰包包。你有没有钢镚儿？搞个车。没事，进去以后用那个拎着就行，拎篮子就可以了。如果说你是轻症的话，他也不要求你什么，就在家自己吃点药隔离一下就好了，过几天就好了。而且现在问题都不太大，我们要不拿2个吧，一人拿1个，好吧？没带那个硬币，只有拿一个免费的这个拿2个。像李哥的话，我估计着也就是个2天，他也就在这儿再休息2天，再去测，应该也就是阴性了。只要是阴性的话，他就飞过来了，我们一块儿在这个北塞浦路斯浪一浪，度个假。就这个，这个米就是可以蒸出中国米饭的米，家乐福自个儿的，还拿1袋就行了。其他的都还有，我去买肉和菜，还有水果。我们在马场吃的就这个呀。这附近。对，就这个东西是吧？来，拿上3个，然后当甜点吃。对啊，这多少钱一个？好像就10块钱吧，还是几块钱？我记得不是很贵，反正最贵就是个21块钱吧，应该就10几块钱。对，就是10里拉左右吧。对啊，其实挺便宜的，但是这个蛮好吃的，这个布丁，属于土耳其的国民布丁，5块钱1公斤橙子，折合人民币2块3、2块4的样子，1公斤。对啊，好便宜啊！这多拿点，我们都是拿这个榨果汁的，拿上个2公斤吧，才5块钱人民币。反正汇率好，方便性。这东西土耳其农村啊，大量产这个，差不多了。就土耳其农村大量产这个，
哎，你放我这边一点啊。拎。这香蕉也买了，那走去买肉。给他拿点牛肉。这一盒羊排0.448公斤，80里拉，还行。再拿个羊排，他喜欢烤羊排。再给他来点牛肉，他有的时候炒个牛肉吃。这种的，容易炒。鸡翅，再给他拿一碗。拿个翅中多一点的，这种多一点的翅中。看一下鸡腿，我们一般也不吃。看一下青椒，看一下香蕉、红辣椒、黄瓜、蘑菇、小土豆、蘑菇。刚才弄了个这个嘞，这是南瓜吧？我一直觉得应该是南瓜。10里拉，就是5块钱。前天晚上我去熬稀饭喝这个东西。再来上点这个青菜，还有这个生菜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啊？那个我不认识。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家里还有一些，然后冰箱就不太好放了。玩具原卖菜。啊？玩具原卖菜。啥意思？像玩具一样的？这是幼年的包包菜是不是？现在打一下价格。哦，不卡萨。啊？卡萨阿德。哦，这个也是没有的。他有的时候有的价格他无法打，就让我们到结账那个柜台那边去。还有橙子价格肯定能打吧？这也不太稚嫩，有些东西它就没有的。橙子这是哇，2.7公斤，13块钱。橙子倒是便宜。还有块姜，其他没了吗？没了。确定啊？我确定。OK。 Thank you。好。OK 啊。总共多少钱557。550。装在这里。行，现在我们要往回走了。557这些东西，这土耳其物价还算很美丽了。这东西折合咱人民币200。200块钱吧。200没有，230差不多。550。啊？550。那就230。本身是想着3个人一块儿走，最后觉得李哥要等到这个，就是他还是有点鼻塞嘛，其他的没有任何问题，就是鼻塞。他想着就是说通过2、3天的休息，把这个鼻塞这一块儿如果说症状已经没有了的话，他再去测一个，应该是问题不太大，因为他打了4针嘛5针疫苗，知道吗？现在想想，哎呀，我这个身体真的是杠杠的，真的，我从头到尾没有任何那种就是不舒服的感觉，身体一直是非常健康的一个状态，特别强大。所以说，这个故事告诉大家，人啊没事干要多晒太阳，多出来溜达，参加体育活动。你看我一天到处跑，就是身体倍儿强，知道吗？啊，现在先回去。回来啦！来，看望一下伤员、病员。没病，一点病都没有，啥病？就是感冒都捂住。来，我估计是检测人员坑了我们。当你把这4个袋子吃完，我估计就差不多就阴性了。连3天这样，连2、3天买这么多。对呀。吃不完啊！茶叶，等一下把这个布丁拿出来吧。昨天买的那东西，你晚上去打包。
打包了先带，该带的能带的带一点走。等你啊，我的话都不着急。对啊。把这3个布丁拿出来过会儿吃掉。过2、3天，我突然觉得这个没什么，对，没什么感冒声的时候，你再测一下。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症状不舒服的地方，就是感冒声音就是鼻塞有点，鼻塞有一点，其他的没有什么。问题不大，问题不大。没事啊，小问题，小问题。感冒啊。小问题，小问题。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你看怎么摆，这些啊，看怎么放的冰箱。我放了，我怕你找不到。想看鞋底更多的环球旅行纪录片的朋友，可以打开今日头条或西瓜视频，鞋底的主页有合集功能，点击进入，选择您感兴趣的国家观看视频。大家记得点赞哦。